伊的敬拜写上出。大家平安。平安。你有同意讲，敬拜绝对不是基督徒的专利。如果你若有安尼同意，也是你无安尼同意的时阵，每一摆大甲嘛若出事的时阵，你感觉也不落亲人伫咧路的，你是咧创啥？你感觉南庙讲头前徛的遐善男信女，因大概徛伫遐拢咧创啥？你感觉伫咧厝的早暗三支香的人，举迄三支香三摆，你感觉因拢咧创啥？看电视咧报告，伫中东卖家迄个所在，回教徒遐尔济人趴伫咧涂骹，你感觉因拢咧创啥？如果你若无同意的时阵，你若感觉敬拜是干那基督徒的专利的时阵，你一直安尼坚持的时阵，那安尼想，遐个人因拢咧创啥？其实咱人类拢有敬拜的本性。基督徒的敬拜，不过是所有的族群中间敬拜中间的一部分。总是咱今仔日要伫即个所在，暂时要将迄个敬拜对象对毋对，敬拜模式是啥物款的，拢暂时家放一边啊。咱开始来思考，咱的生活中间是毋是充满真侪甲敬拜有关的遮仪式？咱的周围中间是毋是有真侪充满甲敬拜有关的遮个事项？那安尼先，咱要来思考即个主题，无说要伫一季的中间分做三个主题，要三角来伫讲敬拜甲敬拜有关的。圣经啊，甲咱讲遮的，伫咱的生活经验中间，你感觉安怎？你的经验的敬拜是啥物？其实对咱来讲，敬拜是伫咱的生命中间上介重的一环。这嘛是伫咱生活中间，咱像即摆用上介大迄种精神，伫迄个所在探讨意味，真正有意义的敬拜，就是咱上深的一种需要，上深的需要。捌伫庄脚教会牧会过，嘛捌甲几个捌伫庄脚教会牧会，而且的牧者三甲分享，就是伫做礼拜真紧，拢有共款的一个体验。讲啊，恁教会嘛安尼，阮教会嘛有即种会友，做礼拜还未开始，大家来伫教会礼拜堂坐伫遐开讲，讲甲嘻哈叫，等啊书会甲牧者上讲台，才开始遐甲开讲的人开始点去，吟诗、读圣经。有个人是牧师要讲道时，才入来教会礼拜堂。牧师讲道了，伊就离开，刷了奉献，伫裤底仔啉一个钱，迄钱是50块，订甲焦屁屁，等伫奉献袋仔内底。过来报告的时阵，开始开讲。伊讲啊，报告的时间就是开讲轻松的时间，大家定数的人咧报告，下骹的人伫遐开讲。甲礼拜结束。输琴的人琴啊要断了，迄人已经拢行出外口。庄脚教会所在，你会发现到有真侪人是安尼咧敬拜上帝。你甲伊问讲，伊来教会是创啥物会？伊无一定会当甲你回答。今仔日来教会主要咧创啥物？只要若会当甲裤底啊，迄个石甲焦屁屁，遐100块、迄50块，甲伊等咧奉献袋啊，剩迄就毋是上介要紧。姊妹，当时啊，伫咱的生活中间，咱看见咱的基督徒。你甲伊问啥物叫敬拜的时阵，伊不一定会当甲你回答。所以有当时咱要讲敬拜是伫咱的生活中间，咱的精神注重的顶面上介重的一部分。就看咱基督徒当时啊，伫属灵的生命顶面，咱就足无力的，咱内在平安豆豆一直死落去，啥物原因？自从世界大战的时阵，迄是美国甲遮个联军已经。讲来到菲律宾，日本伫迄个时阵就开始担心，假使菲律宾伫迄个所在即场若战争失败的时阵，因对南洋即个所在的国家所得到的遮个资源，要送转去日本，伫迄个所在成做因的工厂、军事用品的即个顶面，就即条道路去切转去。如果菲律宾即场战争的顶面，所以日本开始伫迄个所在组成一种叫做自杀任务的。驾驶飞行队，应该负一个名叫做神风特工队、神风特工队。这个特工队，我相信咱遮足一长辈拢捌，知影这种特工队，一个人
一台飞机对一台船，这就是因的自杀任务。驶这台无人机，装满炸药，就是找一只船，甲伊弄去。驶这只无人机的人，嘛无按算讲会当活得转来。驶这台无人机的人，就是伊有一个任务，就是爱找一只大只船。这个菲律宾的这场战争，才会当确保会当赢。迄个时阵，日本这个司令官找集一阵这个青年人，甲伊训练要做这个新方特工队的时阵，先爱互这个人知影一件代志。这个日本人的历史是安怎来？日本人的历史甲文化是安怎？然后互伊一种爱国情操，就是爱日本到一个程度。就是咱袂当伫即场的战争的顶面来失败，然后最后互因清楚知影，这是一个对生命上界深的奉献的精神，就是迄种自杀。然后这个特工队就去执行这个任务。这个新方特工队安怎来？因的基本的精神就是1281年，这是真早以前。当蒙古这个大帝国、元朝的这个大帝国，因开始组这个大的军队要来攻日本的时阵，迄摆要来攻日本，遮尔侪军队来到伫这个海岸的时阵，要就海岸要来攻日本、占领日本的时阵，拄拄啊伫迄个时阵起一个非常强的大风，迄场的大风将蒙古这个大帝国所有的这个军舰，拢甲伊拍甲东倒西歪。所以，因就无法度登陆日本来占领日本。后来日本人感觉啊，这是一个真特别的，这是新明伫迄个所在特别照顾日本人，互整个这个蒙古的这个大的军队，拢伫迄摆失败。因感觉迄阵风非常的神圣，所以因叫做神圣的风，神圣的风。所以这个。新方特工队，伊的来源就是感觉，因就是要亲像献予生命迄个精神共款，阮就是要牺牲一只飞机，然后对方一只大只船来伫迄个所在阵亡，用这种要奉献予生命，用生命来照顾着伊整个日本。然后所有的受选的这个驾驶飞机的人，因拢有一个受教育。的这个意识，就是阮就是受竞选一阵的百姓，阮就是受竞选，甲其他人无共款的一阵百姓，因为阮要做成一件特别的代志。姊妹，咱要讲，这个人有错误的真理，总是思路是安尼，伊感觉伊是一阵受竞选要伫战争的中间牺牲的一阵百姓。早起咱要伫咱的。经文的中间，咱要三角来想，几项代志，互咱伫敬拜中间，你来反省，你来思考。第一项，咱要来想的就是了解真实的敬拜，但是上帝特别选择的一阵百姓，这是上帝的心意，这是上帝的心意。咱大先要来看两个圣经节，这个圣经节，今仔咱所读的这个圣经节是咱真熟的一段圣经节。总是咱要来看两个版本的圣经，迄个所在。一个对比，啊，一个版本是符合本的圣经，约翰福音的第4章的20节；一个版本是旧年拄啊新出版的符合本修订版。因咱过去咱细汉的时读的这个圣经，中文的这个圣经，拢是用符合本，差不多到700年啊，咱拢用这个版本。这个版本符合本的圣经，伫咱的今仔日约翰福音书的4章20节安尼讲，咱的祖先伫这个山顶礼拜。恁竟然讲应该礼拜所在伫耶路撒冷，这个所在强调是礼拜，总是符合本的修订版，上新旧年新出版的这修订版的圣经，甲礼拜已经甲伊翻译做啥？翻译做敬拜。所以你若看咱的布幕的所在，你甲看新修订版的圣经，就无搁伫遐写礼拜，翻译做敬拜。今仔咱所读的台语汉语版的圣经，你就看，咱所读的。是讲到礼拜，是讲到敬拜，已经翻做敬拜，啊，翻做第20节一直到24节的所在，短4节，讲到10摆，讲到敬拜。
兄弟姊妹，安尼你感觉敬拜？敬拜是啥物？是安怎就爱敬拜？咱要伫早起经文的中间，咱要做阵三角来想，啥物叫做敬拜？敬拜是一个对上帝献祭，献上咱的一生，献上咱整个人。敬拜是人的心中对上帝一种的迄个爱慕、尊重、学乐，然后人带着迄个顺坦、顺服的态度，伫上帝至悬的权柄下面，伫遐来表达咱的心声。敬拜嘛是用咱内面的灵去亲近上帝的灵，一个灵伫迄个所在第三度，这就是敬拜。今仔咱所读的这段经文是撒玛利亚的妇人人甲耶稣的一段对话，伫咱的圣经在中间几节的圣经，伫遐讲到遮个。兄弟姊妹，你有想到？台湾这个土地，豆豆一直咧教育咱，是一个公益主义的这个社会。有即个时阵，咱咧食物件的时阵，咱会想问讲，啊，这食了对我身躯有啥物帮助？咱要经所食的物件，对咱身躯有啥物帮助了？咱要做一件代志的时阵，公益主义甲你教育，这件代志我做，对我有啥物帮助了？对我有啥物利益了？常常有即个观念伫咱的生活中间，所以有当时啊，咱嘛带即个经验，带即个观念来到伫礼拜，就讲，我来遮敬拜，我会当对遮敬拜得到啥物回应？我会当得到啥物利益了？上帝啊，我来遮敬拜，我会当得到啥物利益了？若是安尼的时阵，咱要伫即个所在三角来想，每一摆来到礼拜中间，敢是拢咧敬拜？每一摆来到礼拜中间，是一定拢咧敬拜吗？有真侪人感觉讲，伫教会中间服侍真侪殊项的代志，无用试试，迄个就是代替敬拜。咱要伫即个所在三角来思考，每一摆来到教会进前，你伫出门的进前，你伫你的厝，你的心内咧想啥？你等下要来领福教会做礼拜，你伫你的厝，还未出发来进前，你想啥？你安怎陪伴你的心？你咧穿啥物衫？来了，你要先做啥物？无一定，你来礼拜堂的进前，出发进前，你伫恁兜有敬拜的准备嘛？无一定的。有人匆匆忙忙经过来，因为时间到，强强要袂有啊。所以敬拜伫咱的心中，咱囥偌济遐注重的成分。咱要三角伫即个所在来想，约翰福音若拄咱所读的4章23节有一句非常要紧的话，咱要来看一句23节，安尼讲，讲若是时要到，现今就是真实敬拜，要用神用真实敬拜爸，因为爸是爱即号人敬拜伊。后壁一句，咱要搁一摆来读一句，因为爸是爱即号人。敬拜，咱爸上帝是爱即号人，即号人是啥物款人？上帝一直咧操吹敬拜人，上帝毋是咧操吹敬拜，是咧操吹敬拜伊啊！上帝无欠咱的敬拜吼，因为伊是一个独一真的主啊，伊是一个尊贵的主、全能的主啊！啊，咱有一摆敬拜，加一摆敬拜，甲一摆敬拜，对上帝的尊严，对上帝迄个权柄无减少。上帝毋是欠咱敬拜，总是上帝一直伫生活中间咧操作一个有过敬拜生活的人。上帝咧找即种有敬拜生活的人，所以他拄迄个经节讲，因为爸是爱即号人敬拜伊。迄种咱敢是即号人？每一摆伫敬拜的时阵，当咱安尼思考的时阵，会当互你更较抽离伫即个顶面，更较详细来想，是安怎要来到一个礼拜堂，你坐伫遐，你咧想啥物？你有看见上帝，你有经验着上帝伫你的身躯边，伫即个会堂中间。第三，咱要三角伫即个所在来想的就是，敬拜伫上帝眼中有啥物地位？敬拜伫上帝眼中有啥物地位？因为即摆咱的上帝看重甲敬拜有关的这一切代志，甲敬拜要准备的代志，上帝拢看重。咱要来看两个圣经节，伫即两个圣经节中间，互咱三思考。旧约的中间，上帝安怎样咧甲所要带领的领导者的人讲起即个敬拜的要紧性？伫出来日记的30章的34节到38节的所在，
我要来读这段圣经，咱要三个来看这段圣经啦。如果伫报幕所在有这个圣经，咱要做阵来看。出来记记的30章的34节到38节，圣经安尼讲，耶和华对摩西讲：你着处芳的香料，就是拿达、底下的迄边仔，这个芳芳的香料，甲清的乳香，逐样浸平淡。你着用这个做香，照做香味的法来做香料，用盐调和，互伊清气阁实。这个香你着摕淡薄，蒸互伊真幼，下伫花木内，发规前，我要伫遐甲你相会。恁着掠伊做至圣，恁所做的香。毋通照即个调和的法，为着家己来做，恁着掠伊做成，归伫耶和华。既若做亲像即款的香，爱要偏芳的，要对伊的百姓中受针对。姊妹，你听到这段圣经了，你有感觉？咱的上帝。对你敬拜所要准备的细节顶面，永远遮尔严格，遮尔注重。伫会幕的中间，上帝甲摩西讲：你伫遐爱准备遐香，香要用啥来做？上帝伫迄个所在甲伊讲真清楚。然后安怎做？安怎做这个部分？然后迄个香爱有一种的香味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要伫迄个所在甲你相会。一般来讲就是。摩西伫遐敬拜上帝的时阵，还有迄种香，然后庆祝迄个香味。搁一项真要紧，耶和华上帝伫迄个所在甲摩西讲，即个做法袂使伫民间中间来用，你袂使做圣殿中间咧敬拜即个香的，摕去恁兜，摕去民间中间来做来用，袂使。为什么？因为即个香，即个香味是要分别做成伫敬拜中间。啊，伊袂使摕去用。然后最后一句更较严格讲，如果若伫迄个所在百姓安尼摕去用、摕去做的时阵啊，要伫百姓中间针对，这介严重，介严重。啥物上帝爱规定遮？伫迄个会幕中间的敬拜，耶和华上帝要甲摩西伫迄个所在，伫敬拜中间有交陪，伫迄个所在有交代命令，然后伫遐有接触的时阵。爱做这个，咱看起来哪无啥，做香，互香味出来，遐简单的代志，敢毋是？总是上帝伫迄个所在交代，准备敬拜的代志，即个顶面是遮尔啊要紧，因为即个敬拜是独一无二的，因为即个敬拜是爱分别做成，因为即个敬拜是圣化、神圣的行为，对人的心灵会带来到伫上帝面前。你会准备的这一切，包括遮尔细节的代志，上帝就要要求遮。第二个圣经节，伫出来记的25章中间，你有印象？当耶和华上帝咧交代讲，会幕甲约柜咧做的时阵，你有印象？圣经内面记载咧做这个用足长的时间甲配套。伫出来记中间，总共记载用7章，7章，安尼有济无？安真济咧。要安怎做迄个会幕？安怎做约柜？用7章拢总243节来交代做这个细节。会幕着安怎做？安怎安排？约柜着安怎做？迄个规定的寸尺、大小、规格、材料，会幕无啥物吸引人，总是伫会幕的中间迄个约柜。来表示一种神圣中间的志向，放伫迄个所在，然后上帝要伫遐甲敬拜人，伫遐有真好的交陪。所以出来记的25章第22节的圣经就安尼讲，我要伫遐甲你聚会。啊拄啊，耶和华上帝嘛讲一句话，对不对？25章的22节安尼讲，我要伫遐甲你三个聚会，会幕中间做起来，内底放约柜。约柜中间，照我甲你讲的遐个寸尺、规格、材料，爱做甲真标准。
用7章呢。圣经中甲你讲，咱的上帝对这个敬拜这个部分，伊有原交代甲遐尼清楚。然后安尼阁无算，以色列百姓伫旷野战赢的时阵，12个支派照位置东西南北位伫这个会幕四周。整个咧行的时阵嘛是安尼说，休落来时阵安尼战赢嘛是安尼说，因为安怎？会幕要诚多，以色列百姓生活敬拜中心。12支派位伫迄个四周围的所在，每一个支派拢有固定家己的位置，东就是东，西就是西，袂使混乱。迄个是伫生活中间，互因看见，迄个是因的敬拜。上帝伫规定的过程中间，咱就看见讲，原来上帝对敬拜是注重到这个程度。因为姊妹，咱每一摆来到这个所在来敬拜，咱的准备。咱用偌济心思，上帝已经甲咱讲遮个，上帝要求遮个，咱是互咱伫21世纪的基督徒，咱对旧约圣经的中间，佫一摆找着咱的心思意念的明白。第二项，咱要三个就是真实的敬拜，迄个感动爱带入伫咱的生活内底。每一摆你的敬拜中间，你有将即个感动带入伫你的生活中间。咱要来想讲，敢有可能有敬拜无上帝接纳的敬拜？敢有？你有想到这个问题啊？还是你每一摆敬拜了，你感觉上帝拢一定感动？还是有当时啊，咱的敬拜上帝无感动？到一段时间，有一天你发现上帝圣神甲你感动，甲你讲讲，无人你几十年的敬拜，我拢无甲你感动。你感觉哇，安尼未了解安尼用遐济时间的敬拜，拢无得到上帝感动的时阵，安尼要安怎？圣经甲咱讲，有真济敬拜是无互上帝感动的。迄是咱爱真细致的一件事。旧约内面讲到一个人，伊的敬拜无上帝感动。伫创世纪内面第一个讲到这个人就是啥？什么人？该隐。该隐的敬拜献祭无上帝感动。这个人，伊怎啊真无欢喜？因为感觉上帝无感动伊的敬拜，感动另外一个伊的兄弟阿伯的，所以真无欢喜。伫迄个甲上帝伫遐咧哀求、咧争论即件代志。啥物原因？伊的敬拜无互上帝感动，伊的敬拜敢毋是？伊献祭敢毋是？原来伊就是好人，这个该阮好人赎罪，伫对落的人甲上帝中间迄个必要性，浪费的精神，要伫上帝面前成做一个替赎赎罪，这个该阮好人。是伊伫敬拜中间上介大的失败，上帝无接纳伊即种概念的敬拜，所以对头到尾，上帝无看见伊献的物件最要紧。上帝伫迄个所在，当伊伫遐开始受气，甲上帝讲的时阵，上帝甲伊应一句话，伫创世纪的第4章的第7节讲：你若行好，减无得着艰难。哦，即句话真严重哦！你若行好，减无得着艰难。哇，即句话来讲，即个该阮伫迄个敬拜献祭中间，毋是针对伊献啥物物件尔尔。还要紧的上帝伫遐甲伊讲，你平常时若行得好，减无得着艰难。因为姊妹，今仔伫咱平常时生活拜1到拜6的中间，咱无行好，礼拜日伫即个所在真澎湃，咱要伫即个所在来敬拜。咱的主，你想伊安怎讲？有无受接受、无受接纳的敬拜？咱的圣经中间有记载。另外呢，伫撒母耳上85章咧记载讲，所罗迄个时做王的是大兵甲亚玛力人伫遐交战，伊无照上帝所规定的，将亚玛力人所有的即个兵甲即个精神，拢伫迄个所在走灭，伊无安尼来执行。甲遐较水的牛甲羊留起来，要来献祭，献互上帝你。伊知影伊无遵趁上帝的命令，上帝的命令是袂使拍折。哦，伊一部分照上帝的话，一部分无照上帝的话，伊甲上帝的命令甲拍折，了后伊感觉安尼可能无啥心安，所以伊要用献祭甲敬拜来拄笑，看上帝当怜悯。所以撒母耳上15章咧记载。撒母耳先知来找所罗，伫
迄个所在甲伊讲，当伊献祭了的时阵，扫罗感觉我献祭了，我敬拜了，上帝一定会当接纳。先知撒母耳甲伊讲准他赢过献祭，听他是赢过羊感的油。撒母耳上悬的15章的22节，撒母耳甲扫罗安尼讲听他上帝话，赢过献祭，赢过你的敬拜。听他赢过羊感的油。又听上帝的话，比你献的这羊感的油，偌济牛的油、羊的油，拢无效。扫罗后来伫迄个所在求上帝来赦免，先甲撒母耳讲，因为伊感觉撒母耳是上帝的代言者，伊甲撒母耳讲：你甲我倒去，互我敬拜耶和华上帝。第一摆，伊有认错，甲先知撒母耳安尼讲甲我倒去。敬拜耶和华上帝。第二摆，伫撒母耳上悬15章的30节，伊讲一句话，就将伊内面真正内底最基督徒迄个软弱拢讲出来。伊遐讲甲我倒去，互我敬拜你的耶和华上帝。安尼差伫倒位啊？上帝是你的，毋是我的。你要甲我转来去敬拜你的上帝。因为姊妹无心的敬拜，无觉醒的敬拜，袂当得到上帝的欢喜。所以先知耶利米有一句话，伫耶利米书的6章20节讲恁的烧祭袂当得到接纳，恁的礼物我也无欢喜。是因为吼，迄个敬拜无心，迄个敬拜无觉醒，迄个敬拜惹上帝生气的时候，迄个敬拜就袂当互上帝接受。所以姊妹，这个敬拜精神，你甲咱提醒。咱有可能伫即个所在，咱的敬拜，咱若无备办心到去的时阵，咱的上帝看咱即个敬拜一场白白流者，甲无用安尼。心思，所以今仔日圣经讲，伊个敬拜是要用真心、用心灵、真心，伫迄个所在敬拜。每一摆咱看圣经的时阵，你会发现到，咱的全能的主、无所不在的主、无所不知的主，其实所期待。伊所创造的囝儿女来到伫伊的面前，伫遐尊重伊、学乐伊、敬拜伊，然后伫遐得到上帝真大的祝福。咱先莫问讲上帝，我来敬拜要得到啥？总是上帝要看见伊敬拜的百姓来到伫伊的面前，伊要伫迄个背后暗中去祝福这些百姓，这些敬拜伊的百姓。所以咱伫即个所在，咱要三个来想，是安怎？咱的主要求咱来敬拜。敬拜伫咱的生活中，敢是一个非常要紧的中心点。大多咱所读的马太第4章的第10节，耶稣伫即个世间的时阵，咱真肯定伫遐来讲一句话，一句话嘛是应答撒旦的一句话。伫遐讲，着拜主，你的上帝独独服侍伊若定；着拜主，你的上帝独独服侍伊若定。耶稣内面伫即句话顶面讲到2项代志，讲到敬拜，讲到侍奉。无讲到别项代志，敬拜、侍奉、敬拜。换一句话来讲，就是敬拜，就是咱的生活，在咱的生活中间爱充满敬拜。你有注意到一件事？出来记记的第3章1到第10章，当上帝甲摩西讲你去甲法老讲，爱互百姓离开埃及这个所在，然后爱甲法老讲一件事。就是互我的百姓离开埃及，去旷野来侍奉我，去旷野来敬拜我。你注意甲看这几章的中间，内面提到10种的灾害，对不对？有出现10种的灾害。这10种的灾害，每一摆摩西去甲法老讲的时阵，拢讲上帝安尼讲，用我的百姓离开埃及，到伫旷野去侍奉我。到伫旷野去祭祀我，就是去敬拜我。敢若讲这2项代志尔，每一摆要开始要实行10种的灾害，其中的1项的时阵，敢若讲到这2项。甲主耶稣讲的拢足符合的。去旷野要创啥？去旷野去敬拜上帝。去旷野要创啥？去侍奉上帝。主讲着拜主你的上帝，独独服侍你若定。因为姊妹，咱的生活就是安尼。毋是敬拜，就是服侍；毋是服侍，就是敬拜。即摆除了这个，咱无清楚，
将咱的敬拜带入去咱的生活，咱的生活带入去敬拜的时阵，咱会拄到一个危险，就是讲礼拜才是敬拜，剩下拜一到拜六毋是敬拜。安尼咱的基督徒过着真无动力的生活的时阵，咱就看起讲，有一天咱的主离开咱的时阵，咱拢毋知，咱拢毋知。你捌去找你的朋友，你的朋友捌甲你讲，歹势吼，我这个是咧敬拜，你拍断我的敬拜，你毋知有这个经验无？我有这个经验。伫我伫美国咧进修博士班的课程时，一摆我去走去另外一个阮的班上的一个牧师，伊的册人，我伫遐咧找伊的时阵，我一拍问伊了，伊真严格甲我讲一句话，伊讲歹势，你这个时阵阻挡我的敬拜，你干扰着我的敬拜，我才讲啊，是的，我做唔到这件代志。这个时间你家己咧敬拜，伫上帝面前咧敬拜。兄弟姊妹，伫你的生活中间，你有感觉？什么时阵是要敬拜的时间？你家己的敬拜时间伫倒位啊？咱要伫这个顶面来看见，主耶稣来应答当时的人捌问耶稣一句话，伊遐安尼问讲主啊主啊，阮囝毋是用你的名传教，用你的名赶鬼，用你的名行最官灵吗？人伫主的面前安尼甲耶稣问一句话。你敢知影耶稣伫遐回答是安怎讲？伫马太第7章的时，咱看见耶稣的回答非常严肃，讲：我拢毋捌恁，最不法的就离开我去，我拢毋捌恁。这人甲耶稣讲：阮奉你的名，行神迹，赶鬼。耶稣竟然甲伊讲：我毋捌恁，最不法的离开我去。啥耶稣甲这个人安尼讲，这人是伫主的面前奉主名做一件事啊，传福音啊，赶鬼啊，行神迹神迹，是安怎耶稣伫迄个所在无甲因学落讲最不法的离开我？主知这人是敢若特定的时间、特别的时间咧做成这件代志，剩下的时间拢做无好的事。耶稣伫遐讲最不法的就离开我去。兄弟姊妹，有真侪时阵，你的敬拜甲耶稣基督无关系哦。有真侪时阵，你的敬拜是甲耶稣的拯救嘛无关系哦。伫咱的社会中间有即种的敬拜是太济，咱莫讲民间宗教信仰，咱莫讲他宗教信仰，包括咱的基督徒有当时啊，咱的敬拜是甲耶稣基督的无关系。敬拜归敬拜，生活归生活。所以，若是安尼，咱要伫结论的中间，咱要三角来思考一件事：当耶稣受到魔鬼试探的时阵，魔鬼无伫遐甲耶稣讲，你任何代志拢爱甲敬拜、甲侍奉讲做伙。撒旦无甲耶稣讲这件事，总是耶稣伫遐宣告的时阵，就是安尼坚定宣告，就是敬拜，就是甲侍奉是做伙一体，单单来侍奉你的主，独服侍伊那定，服侍伊那定。每一摆，咱要讲，那安尼，咱的敬拜，就是要带咱到伫侍奉的中间。每一摆伫敬拜的中间，你领受到永远活上帝，迄个恩典充满伫你的身上，互你经验到迄个喜乐的时阵，兄弟姊妹，你转去了，你绝对毋是一个喙起来啦。你得到遮尔大喜乐，甲上帝祝福的时阵，你就真确保，然后将即种的带入去伫你的生活中间的侍奉，甲你的朋友，甲你的亲人，甲你教会中间的兄弟姊妹，伫遐做分享，迄是一种侍奉。敬拜中间，就带你到伫侍奉的中间，互你伫遐来做服侍。因为真正的敬拜产生的喜乐是袂当暗藏袂掉的。因为你伫敬拜中间领受到上帝的同在。然后咱要讲，每一摆咱的侍奉的中间，就是要带转来到伫上帝面前来敬拜上帝。每一摆侍奉，就敢若亲像蜡烛点共款，蜡烛烧了，伊无去。你要对倒去得到上帝予你的能力，每一摆侍奉了，你也要倒来到上帝面前来敬拜，诚心领受上帝予你的能力伫你的顶面。所以侍奉要带倒来到上帝面前。耶稣伫约翰福音的15章第50安尼讲，点伫我，也我点伫伊的，就结果子多多，因为甲我三字，恁就会做成。每一摆侍奉了。咱拢爱倒来到伫上帝面前，
甲主结做伙，亲像葡萄树枝黏伫个葡萄树共款。那安离开的时阵，咱的想讲拢变做空空。主讲，恁就袂为做实的，离开我，恁拢会做实的。所以敬拜要甲咱讲起一件事，是咱要甲主连结，真实的敬拜，甲主连结做伙。A.D. 道这个牧师又讲一句话，我伫迄个所在有真深的思考。伊的一句话真平常，安尼讲。伊讲，如果你若袂当伫拜一的生活中间来敬拜上帝，那安尼你就无可能伫礼拜日中间有真正的敬拜。如果你伫拜一的生活中间袂当敬拜上帝，那安尼你就无可能伫礼拜日中间真正来敬拜上帝。A.D. 道子这个牧师所讲的这句话，我有想过，伊意思是。伫迄个周间拜一到拜六的中间，你无应甲强强要倒咧，拢要忝咧马上困的，即个程度啊，卡输你伫即个周间的生活中间是无应到安尼，你嘛袂当准备你要伫礼拜日来敬拜的小敬拜的时阵，那你礼拜日来到上帝面前，你嘛会当做真正的敬拜。一句来讲，你每一个礼拜日伫遮所在做的大的礼拜、大的敬拜，乃是伫你的周间爱做小的敬拜。你的生活中间来做小敬拜，所以结尾咱来讲，上帝是一个灵，咱的上帝是袂当，互咱改骗，咱的心思意念，上帝拢监察。所以咱的敬拜，就要拄咱圣经讲，都要用心灵甲真实，有几个版本，甲这个真实翻译做真理。咱的心是爱用心灵甲真理来敬拜上帝，运用真理敬拜才符合上帝的话，用圣经内底的态度来敬拜上帝，我想这是真好。所以这个翻译是更较水，讲用你的心灵甲真理来敬拜，然后咱的内心无惹到上帝生气，这个较要紧哦。你的敬拜，你的生活中间若惹到上帝生气，你的敬拜嘛袂当得到上帝感动。所以用你的心灵甲真理。然后无惹到上帝生气的这个程度，来到上帝面前敬拜，无论是你个人的敬修甲敬拜，也是咱集体音乐教会所有兄弟姊妹伫这个时阵的敬拜，咱要得到上帝赐福，领导咱的敬拜，当心马达来敬拜。现在，全能的大主宰，我用敬仰的心来到伫你的面前。真正时阵，阮的敬拜中间，阮的心思意念无够量分别敬虔，阮一来中间袂用阮家己的代志，阮无迄种的批判的心思甲意念。比如到礼拜日，阮就匆匆忙忙来到伫你的面前，伫即个所在来吟诗、来读圣经、来祈祷、来听上帝你的话，然后赶紧奉献，我就离开这个圣地。自当你有一天甲我讲，不法的人离开我去的时阵，阮的心中的确充满真济哀伤，甲真济遗憾。因为阮毋捌去思考，到底阮啥物原因来到伫主你的面前？阮的敬拜，到底上帝你看重到啥物程度？对阮即摆对圣经的中间，对耶稣基督所讲的话语。甲旧约中间，上帝你对以色列百姓所注重有关的敬拜的细节咧，互阮搁一摆觉察，原来阮的生活就是爱敬拜，阮的敬拜中间就是爱放伫阮的生活内底，袂当伫迄个所在切开分离，阮才会当伫阮的不管是生活中间，清楚尊主你最大。原来到伫上帝你的面前时阵，阮才会当伫遐学了上帝你的圣主名，阮才会当伫迄个所在，伫吟诗的过程、祈祷的经验的中间，知你是一个大权能的主宰，你是一个无所不在，你是一个无所不知的主宰。伫阮的中间，阮才会当伫遐来对阮的心底发出迄种敬拜恶乐的声音。伫祈祷的中间，阮才看见阮家己的不足，甲家己的误会垃圾。
然后阮才需要上帝你的恩典，伫迄个所在施落伫阮的心中。主伫敬拜中间，阮才会当经验着，透过主你甲阮三接触了，你就祝福我，阮得到更较大迄个喜乐，然后带转到伫阮的生活、阮的家庭、阮的学校、阮的公司、阮的周围的社区中间，甲人分享上帝你的恩典是何等的大。阮微微小可有做人，竟然会当得到上帝你遮大的恩典甲祝福。所以这是伫敬拜中间，阮要亲身体会。感谢你，搁一摆透过圣经的话语，耶稣基督的教示中间，搁一摆互阮清楚知，阮是受分别，阮是受拣选一日，专务要来敬拜主的百姓。因为这个敬拜是生活，这个敬拜是伫主你的面前，互主你看待。透过敬拜，包括一摆伫主你的面前，利用上帝你所欢喜的方式。伫遮领受着上帝你双倍馈咱，伫阮的心上继续跑走阮人生的路程。就感谢你的恩典，我每一摆伫即个过程中间，对圣经的中间发掘着一个真要紧真理的亮光，乃是要搁一届来归正阮本身，阮伫行毋对道路、错误观念的顶面，重新搁转来到伫上帝你的面前，互上帝你欢喜，互上帝你祝福。愿神的主保守，赐福伫阮在座所有兄弟姊妹，伫因的敬拜中间，每一摆都得出伫真神的心思甲意念，出伫照着上帝你的真理来伫主你的面前敬拜。愿主你安尼感动阮的心思意念，诚做水汤的献祭，伫主你的面前，互上帝你感恩，献上感谢祈祷，拢是靠耶稣基督的圣主名来求。阿门。